喂，好，大家好，我们是社会关怀组，我们是张嘉怡老师带的台同学。这边就是重新再讲一次，大概我们的动机跟目的，就是其中的时候我们有讲过，就是我们是要去国小向小朋友宣传，尤其是我们这样只有小6学生，那我们就是要以演戏的方式，然后去跟小朋友说他们国中遇到哪些问题，然后在其中的部分我们已经讲过了嘛，那这边的话，我们在期末想要跟大家再多介绍一点，我们这次合作的机构，他们是台北市基督教利友中心。那他们主要是在台北市服务2个地方，就是中山跟大同区。那他们的这个中心其实蛮酷的，他们有做非常多的就是活动跟宣导。他们有时候会利用电台广播，或者是在就是他们的就是这个基督教利友中心这边做中心据点的宣导活动，或者是呢到各个国小有校庆宣导，以及就是比如说有校庆的摆摊活动，或是再来的话就跟我们这次比较类似，是毕业生的校园宣导。那在其中的时候，我们有提到说，就是因为就是其中分享说，我们那时候因为还没有到达我们实际演出的日期，那这次期末我们就主要跟大家讲一下我们当天演出的状况。然后这个是我们那天上台时候的 PPT， 然后带给大家看一下。然后这个是我们刚开始在角色介绍的时候，对，我们这次主角跟大家介绍左边那个，这个是利友中心的大宝社工，那他也是辅大的，他也是社工系的学长，对，他毕业了好一阵子，对。然后再来的话，就是我们这次4个组员。那最右边那个演俏北北老师，他今天在出国，他今天就没有办法参与。那我们组员就是剩4个的原因是，就是我们中间因为遇到一点问题，就有些组员就是他不想要再继续走这段就是演出的路，所以我们最后剩4个人。但是我们最后也是克服了障碍，然后也请中心的，就是利友中心的社工一起帮忙。然后还有就是我们合作的一个叫景泽创意的，就是负责当地场域的一个公司来合作。那这边的话是这个场景是在演说，就是我们在教室里面的状况。然后再来的话，这边也是。然后这个的话，这边是我们在强调跟小朋友强调就是关于第2性征的部分。那这边大家其实都蛮嗨的。就是大家提到说，就是男生会长胡子啊，女生会有月经等等的状况的时候，他们其实都很有反应。但整场演出下来的话，他们也都非常的就是热衷于回答问题。那这几张投影片是我们最后在当下跟他们讲解遇到任何状况的时候要怎么去应对的 PPT 这样子。对，那这个时候像刚刚 PPT 里面有讲到很多，就是关于比如说反霸凌专线等等。那我们最后就是以有奖征答的方式来向各位小朋友做，就是跟他们互动，然后来理解他们到底有没有就是吸收，跟我们有没有达到这个效果。那这是当下有奖征答的画面这样子。那其实我们中间后面有几个题目，然后这边可以给大家看一下。那其实小朋友真的非常厉害，比如说我们有一个教育部反霸凌专线，我们只是秀过去，就1800-200-885那种，大家只是秀过去几秒钟，但最后在有奖征答的时候，他们竟然就是大家都抢着举手，然后竟然是每个人都可以背得出那整串的电话号码，然后我们就非常的惊讶。那因为也可能是因为我们说那时候有奖征答答对有奖品的关系，所以其实场面非常的热络，而且小朋友都很认真在听。那这就是我们大概的预算这样子，但实际上我们只花了100题。那接下来的话是我们的组别的心得分享。那今天第一个是我，然后我是这次小孩组的组长。然后因为我们这一组的话，就是有退教3个嘛，有3个组员就最后没有跟我们继续演出，所以我觉得就是体验到人与人互动是一个学问。然后其实我们很多组织，像我们身为企管系，我们组织内部的就是运作等等，其实人永远都是最难控管的因素。那其实最后的话，我们还是很开心能到大桥国小，就是6年级的
就是召会时间来为大家做这个宣导。那也希望最后我们这次的演出都能将正确的观念传达给每个小六的学生，这样。然后就是那个出国的同学，他是说他觉得就是，因为我们都是场域啊，然后对象啊那些那个国小这种要自己去联络等等，他说这些都是组员们一点一滴的努力的结果。然后呢，还有就是因为我们其实看起来是我们单方面的，就是对他们服务，可是因为对他们来说，可能是我们无心讲的一句话，可能对他们都会有影响，就是像。搞不好我们宣传过后，以后他们真的有问题的话，就会去利友中心询问啊、咨询，然后以得到帮助。然后就是我们其实，因为我们觉得就是以个人的理由，然后来影响整个团队的运作，这样子就是不是很好。他最后一个是这样讲的。然后接下来是我，然后因为我们刚刚讲过，我们后来只剩下4个人啊，然后后来我们又从一开始老师跟我们说的要去服务。就是给他们克服，然后变成对他们演戏做宣导。就是我们觉得，就是你在做一个组织在做一件事情的变数很多，就我们要随时灵机应变。就算他可能真的变了，我们也要可以就是及时的反应过来。然后因为我们后来就是我们到服务，从开始排练到服务大概只有2个礼拜时间，就是我们在开会的时候就要懂得沟通，就是大家都要把想法提出来。就是我在这边学，我觉得可以做。最大的效率就是我在这边学到，然后接下来是，就是我们这次演戏下来的结果，就是除了我们跟景泽创意，他们是一个就是有在做一些创意行销的公司，然后他们会针对像是一些像是环保的议题，然后做推广，会帮政府做一些企划文宣的部分。然后我们跟他们合作，然后也跟那个利友中心合作，然后我们就其实是3方面的，然后包含还有我们学校老师以及我们自己，因为我们目前都大3生，我们留下来这10位，就是我们都面临到毕展就是要筹备的问题，就大家其实时间都不多，而且其实这堂课就是我们几乎每个礼拜3都是下午花了4节课的时间在做演戏跟排戏，因为原本只有7、8、2节课。可是我们没有时间，我们额外时间没办法生出来，就是我们要忙毕展，要忙很多事情，所以呢，我们就是每天就是从我们中午12点多到1点的时候，我们就开始集合了，就是我们都一直排戏讨论到我们的7、8节课时间，然后我觉得当中我们学到很多。就是其实组员的退调对我们来说并没有太大的影响，因为我觉得我们留下的人就是要有义务跟责任把这个事情承担到最后。因为我们当初承诺了就是社会上的学校啊或者是各个机构的话，我觉得我们都是要把它做到完的，就是才能就是显现出我们辅大生能够承担责任的一个东西。然后呢，我们就要谢谢我们的组员跟我们的配合的机构，然后呢辅导我们，就是我们就结束了这个演戏的话剧。然后我们报告这边到一个段落。好，最后的话，我觉得在当下在大桥国小校长，其实我们那天去的时候，第一个迎接的其实就是校长，但我们都不知道他是校长，所以其实后来也蛮讶异。然后是知道我们要开始前，然后他上去讲说，大家小朋友跟他说校长好，然后我们知道他是校长。然后他在就是我们演戏之前，他有讲说，对这群小6学生说。你们是我们学校就是最重视的一群小朋友，所以我们今天才让你们集聚在这边，然后用这个话剧方式来向你们宣导这些事情。就是校长这番话让我觉得，就是他非常的用心，也是很感谢这次有这个机会可以让我们去参加这个，就是为对小朋友宣传的活动。然后这是那个校长，然后最后的话，这是我们那天当天的照片。那其中的话，怡芬姐就是利友中心的社工，主要负责这次我们活动的联系人。然后再来的话，还有很感谢就是这一次大桥国小舞蹈室主任的陈主任。然后再来就是刚刚那个大宝社工。然后最后有中嘉怡老师给我们一段话，他希望我们经常保持对任何事物的知性的好奇心与真诚的感谢心。所以将来会给我们与众不同的人生。那就是我们这一组其实就是体验到最多的就是为这些小朋友宣导。虽然我们只是去了1天，但是我希望我们也可以带给这些小6的学生，在以后遇到这些事情的时候，可以让他们有遇到解决问题的方法。谢谢。